国际政治组织自由党国际 （Liberal International） 上个月发声明声援以色列，结果波及公正党。有网民日前指控，自由党国际的网站显示，公正党是成员之一，但是公正党澄清，他们不曾加入这个组织。公正党宣传主任法米今天发文告重申，公正党全力支持巴勒斯坦人民，同时谴责以色列犹太复国主义政权的暴力行径。他们也抨击以色列压迫及杀害巴勒斯坦人民。据了解，自由党国际是个由世界各地自由主义政党结合的国际政治组织，其总部位于英国伦敦。这个组织于10月7号发声明声援以色列，同时谴责巴勒斯坦武装组织哈马斯从加沙袭击以色列。当今大马检查自由党国际网站时发现，除了公正党，他也把民政党列为成员。当今大马正在联系民政党以寻求回应。